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100看世界，我是作恒。虽然看世界但我们今天所有球迷、所有台湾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引颈期待的就是呢，在今天 WBC 的资格赛台湾首战对上西班牙，但是目前的状况似乎是有一些落后了。不过我们还是要先把最新的这个赛况呢，先来请教我们的记者蓝玉明。好，是的，主播相信现在全台湾的国人都还是在为中华队集气啦。目前最新的战况呢，来跟大家报告一下快速的报告。接回来，今天对上西班牙的比赛，我们的先发投手陈宇宏来自台钢的低肩侧投小将，不过今天没有发挥骑兵的特色了，因为呢在首局呢就被对方狙击，被这个 Estrada 敲出了一支一垒安打，这时候垒上有人，西班牙是2-0先领先了中华队。来到了3局上半呢，这时候呢其实呢我们的投手还是没有办法压制住这时候我们已经换成吕永贞了，但是又被这个 Estrada 又打了一支安打，一个人单场进账4分打点所以是呢来到了4-0落后。不过不要紧，那国防部长张玉成不愧是为经典赛而生的男人在下一个半局呢，在瞄准了一颗球，马上夯出去2分打点，追到了2-4，是只有2分落后。不过关键来到了就是刚刚稍早之前的第5局第5局呢，中华队呢一共是换了3任投手，分别是吴佑成、吕彦青还有陈柏豪。但是这个半局呢，对手是狂轰滥炸，单局吃下6分大局，所以现在目前总比数是10-2，西班牙是遥遥领先。那目前呢，现在是轮到5局下半中华队的进攻，中华队还有5个半局，所以呢比赛还没有打完。当然这目前来说呢，虽然说这个结果在一般来说是不尽人意啦，很多球迷也在讨论说为什么一开始没有先派许若曦。当然教练团有教练团的考量，当然比赛就是胜败，就是如果今天赢的话，你就会说调度的很成功神调度。那因为像现在如果落后的话，当然就会去怪到说他是一个年轻投手。不过没有关系，因为短期赛本来就是这样。那现在呢如果说假设说我们现在马上追回来的话，当然还是有机会去拼。那如果今天有球迷在说，如果我们今天输的话，当然我们还是有机会，不要气馁，因为我们这个是抢2席的席次。未来呢，如果有机会还是分组第2的话，就会跟分组第3来竞争这个25号最后的加赛。不过比赛还没有比完，没关系，8分落后，我相信大家专呆完的观众朋友都跟我们一样，现在看的是有一点点怎么样，就无助了啦。不过没关系嘛，还有4个半局。那台湾的国球不是只有赢球就是棒球，我们一起集气来为中华队加油打气。主播好，谢谢于敏确实，大家虽然现在看起来真的有点不足，因为目前是落后的状况但是我们持续不放弃。不过我们就看到呢，在赛前我们的台湾队长陈杰宪他有来鼓励这个整个球员希望可以带动团队的士气他就喊话说，大家呢在这个比赛当中就是要拿出最狂野的一面怎么说呢？因为他就提到说，在比赛就是一个战场，战场上当然我们这个气势不能先输，气势就要先拿出来。尤其今天呢，是在我们的台北大巨蛋台湾队的主场现场今天有3.3万的观众都在现场来帮忙加油打气。所以呢，不管你心里可能有点紧张，或者有一点点害怕，但是呢，都还是要武装好自己尽情的发挥，大胆的表现，展现年轻人的斗志。那他也提到说，因为毕竟是球队里的大哥级嘛，也就是说他可能还有很多的是他的晚辈他说他在这个比赛之前也跟这些年轻人呢有多多的来聊天，就是希望可以融入他们。那至于呢，针对在今天对手西班牙的这个先发投手雷法，目前他已经也被换下去了，因为他稍早的时候是被我们的这个张育成打出了一支全垒打他说呢，其实他们对于这个雷法呢也是有进行相关的分析，毕竟大家呢跟他也不陌生，他过去也曾经在中华职棒来效力过，所以大家其实也都有互相的交手过了。那当然比赛还是得看临场反应，但是当然能够拿下第1战的胜利是非常的重要。我们持续不放弃，还是呢来为中华队加油。好，那今天呢中华队派出的这个先发投手也可以堪称是骑兵，因为呢我们派出的是下勾球的投手陈宇宏。被判超过时间因为刚刚其实才刚开始拿到球没多久而已这边也觉得有点奇怪
这是去年4月台钢对战统一，洪总对投球计时器判定有疑虑，与裁判沟通，在场上每秒都计较。尤其这届经典赛资格赛比照大联盟，采用投手秒数规定，无人上垒时必须在15秒内完成投球，有人上垒18秒，捕手要在9秒前就位，打者也要在8秒内进入打击区。限制秒数的理由就是因为大联盟觉得之前觉得比赛时间太长了嘛，那就是让比赛更紧凑一点。这一次还首度实施禁止极端守备布阵，规定投手投球时2垒包两侧要有2名内野手，违反规定，进攻方可选择接受结果，或打者自动记1颗坏球。两行两坏，这一棒尽管中信有布阵，但是朱玉贤打出的球还是找到了空档啊。有时候会有一些就是特殊的击球的，他们会击球落点嘛，那你可能就是要为了要防守比较好防守，所以你可能就把整个手背往右移。另外，投手牵制次数也有限制，以及单场投球上限85球，但若达上限时，正对战打者可完成该打席或者该局后退场。这次比赛严禁用电子设备识别或传递对手暗号，所有赛场转播画面、球场监视器、牛棚及球员休息室内的萤幕设备都必须延迟至少8秒才能播放。球员休息区和休息室之间通道禁止设任何电视和监视器，要确保赛事公平。TVBS 新闻综合报道。当然，新的规定也希望说赛事大家看起来可以更加紧凑一些，更好看。那我们呢，刚有提到说，在今天这中华队派出的先发投手是骑兵陈宇宏，因为他其实是一个下勾型的投手那您知道吗？其实他在这一次当中他本来不是在集训的名单，那最后呢，就是因为他在这个对上南韩的这个交流赛当中表现得很不错，所以最后呢，进入到中华队的28人名单当中了。那他也自己说到他是收到了教练指示那时候就有告诉他未来可能会负责对上中南美洲类型的这些队伍。那因为他是下勾球的投手嘛，所以呢也说希望他可以发挥特性那在配球上呢也会采取一些策略啦。只是当然在昨天第一时间这个先发投手的名单出炉的时候，大家有点讶异，因为原本预料的会是另外一位球员。那总教练呢就有透露说，他为什么会选择陈宏宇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呢，认为他能够补足这个球队欠缺的这个投手类型，也希望增加整个中华队的整体战力但目前来讲呢，他现在呢是已经先来做休息了。那还有接下来的比赛，我们也要持续来关注。陈宇宏今年在2军是替台钢来出赛，滚地球在右半边。中华队 WBC 资格赛周5晚间第一战派骑兵陈宇宏先发对付西班牙。国际赛就只有这3场而已，对，都只会对到1次，跟例行赛比较不一样。然后对方打者也没遇过我，所以如果只要对决1次的话，是比较有信心。陈宇宏有信心，分析策略也很有条理。他2022年选秀以台钢雄鹰第9指名进中职，成为经典赛队史上选秀指名最低的先发投手，写下新传奇。以我的认知，就是他们比较想要回打棒，毕竟我的球速又没那么快，所以他们可能攻击欲望会更强烈，所以希望可以用快慢来扰乱他们，然后就是让他们没有要让他们打不到，但要让他们打不好。23岁陈宇宏招牌下勾球，投球出手点明显低于肩部，要比较多下盘力量配合，适合身材不够粗壮但腰和腿力量强的投手。这招也叫低肩投球或潜水艇式投球，因此他才会有台钢潜水艇称号。基本上大部分都不太适应这种出手点，所以陈宇宏出骑兵每9局的保送率非常低，控球非常好。所以他基本上是投给你打，能够度过前3局之后，大概第4局之后就要换中继救援上来。陈宇宏去年球季出赛16场，6先发，战绩1胜4败，防御率4.50，在台韩交流战表现不差，挤进正选名单，扛下中华队第1场先发。台湾对决西班牙，3.3万张门票卖光光，超越2016年墨西哥在自家主场对战尼加拉瓜的观众人数，创新高纪录。全场台湾球迷要一起迎接首胜。TVBS 新闻综合报道。
好，国际的焦点带大家来看哦，还是在以哈的冲突。那么现在说呢，哈马斯哦，他们虽然说是有归还了以色列的人质，但问题却引发了更大的争议。因为呢，我们就看到哦，他们把这个人质的遗体啊，甚至是搭起了一个舞台哦，就是我们画面上的这个图哦。那不只是呢，有一些反对美国以色列的政治宣传啊，甚至对死者来发表一些侮辱性的话语，现场也引来非常多的民众围观。那也就是这样哦，所以你说这个战争要怎么样能够平息呢？看起来就更加的困难了嘛。那2023年10月7号哦，有一家人他们呢是被俘虏到了加萨，现在啊他们的死因都还要等待再进一步的确认。但是呢，哈马斯他们宣称就是这个人质呢，他们命丧在以色列军队的空袭当中。好，那当然呢，在现场啊放了很多像是呢纳坦雅胡化身吸血鬼啊、犹太主义啊、是纳粹啊等等的这些字眼。不只是这样哦，就有侮辱死者的嫌疑之外呢，还有以色列现在发生了3起的巴士爆炸案，而警方就发现说呢，这里头竟然是有5枚的定时炸弹呢，就怀疑说很有可能这是恐怖攻击事件呢，不是单纯的意外，而且呢里头有1枚甚至呢还写着有复仇这样子的字样哦，所以呢，当然现在也引发了更多的讨论。那民众也很担心，类似的恐怖事件会再度而起。以色列中部地区贝特晏周4晚间突然传出火警，彻夜警笛声响不停，民众纷纷出来查看发生什么事。警方表示，有几辆巴士在贝特晏不同地点爆炸，不排除可能是恐怖攻击。בסביבות השעה 8:30 בערב התקבלו מספר הודעות על פיצוץ באזור חניון דן. אנחנו מגיעים למקום, אנחנו מזהים פיצוץ בשני אוטובוסים, מטענים שהתפוצצו ושניים שחבלנים כרגע עובדים על המטענים. 所幸爆炸的都是空巴士，警方也及时找到未爆装置。以色列交通部长还下令拦检所有大众运输工具检查，以防万一。爆炸案让民众人心惶惶。以色列全国也还在为当天稍早回国的4位哈马斯人质遗体哀悼。משפחת ביבס שעברו פה ועודד ליפשיץ. זה לא קל, זה לא קל, זה עצוב מאוד וזה רק התחלה של הדברים העצובים שעוד יבואו אלינו. 送还的人质遗体中，包括当时年纪最小才9个月大的婴儿，以及他的哥哥和母亲。2023年底时，哈马斯声称这3人已经在以色列空袭中丧命，而这一家4口的爸爸3周前才刚被释放。Helplessness, the fact that this country could not bring back these people alive. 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表示对4位人质遭遇感到心碎，重申将对哈马斯复仇，带回所有人质。但以色列民众表示，重要的已经不是究责，而是尽快停火，争取越多人质存活，并且让他们撑到能回家的时间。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接下来看是美国的政局啊，现在是一个新的局面了，那就是川普上任之后啊，但是却没让他带来了蜜月期，因为我们看到呢，在最新的这些民调当中啊，可以说结果分歧，但是大致上我们来帮您归类一下哦，这是川普2度的回归白宫嘛，那执政已经是满1个月的时间哦，联合的民调显示呢，他的满意度大概是在50%，也就是说呢，是有将近一半的民众对他目前的执政状况是比较不满意的，但是他的施政满意度还是高于他第1任的任期。那另外是呢 CNN 的民调当中呢，则是显示他的满意度是47%左右，相较来讲是稍微低一些，但是其实都还算是在误差范围当中。那盖洛普的民调则是显示的他的支持度也是有略微下降的，甚至有57%的这个受访者认为川普也超越了他身为总统所拥有的权利。84%的人呢更认为川普应该要遵守法院的判决。好，会不会是这样子要来赶快挽救民心呢？因为川普又夸下海口了，他现在就说，如果他祭出的一些关税政策顺利的话，那么未来甚至是美国的国民，他们都可以不用缴所得税。
It's an honor to be here. It's an honor to be here with you, Mr. President, and to be honored here with all of you. 老虎伍兹为了高球界两大赛事能否统一，找热爱打小白球的川普帮忙。川普想的却是另外一件事。Should I run again? You tell me. There's your controversy right there. There's your controversy. 想要超越宪法再做4年总统，那要先有政绩啊！川普在另外一场跟共和党州长的活动上开了一张大支票，说只要他的关税政策成功，美国人以后不必再缴所得税。With the help of everyone here tonight, the golden age of America has officially begun. The red states are going to do good. And the blue states, I don't know, maybe they'll totally disappear off that map. 川普的黄金时代容不下一点污垢。先前马斯克的小儿子小 X 在白宫椭圆形办公室把鼻屎乱抹在川普总统的书桌上，也就是大名鼎鼎的坚毅书桌，19世纪英国维多利亚女王送的那张。洁癖出了名的川普说拿去简单维修了，还抛出照片，现在换成老布希总统惯用的 CNO 办公桌了。川普说呢，暂时替代一下。倒是有人缺席没有上桌，美国国务卿卢比欧没有参加在南非举行的 G20 外长峰会。路透社认为，美国现在忙着促成乌俄和谈，分身乏术，可能让中国大陆有可乘之机扩张影响力。Toi qui veux que la Chine ne vienne pas contester Taïwan et autres, comment expliquer que la Chine n'a pas le droit d'envahir Taïwan et que la Russie aurait le droit d'envahir l'Ukraine? C'est ça ce que je vais lui dire. Ça, je crois que c'est des arguments qui peuvent porter. 下周要访问华府的法国总统马克宏劝川普别对俄罗斯言听计从，否则下一个就换台湾有事。听见这么到。不过倒是有人对川普持续表达支持哦。这有朋自远方来，阿根廷的总统呢到了美国来进行访问哦，当然是希望可以获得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的支持。不过呢，他就借机也拜访了好朋友马斯克，而且他做个大动作，送上的礼物呢是电锯。为什么呢？因为他要祝贺接下来这个马斯克针对政府部门的裁员瘦身有进一步的效果。阿根廷总统米雷伊这趟访美行程，顺便见见好哥们马斯克，还不忘带来伴手礼。开箱超大礼物盒，马斯克忍不住惊呼，竟然是一把闪亮亮的电锯。小女儿吓得立刻往爸爸身后躲，马斯克却很喜欢。参加保守政治行动会议，还带电锯上台炫耀。This is the chainsaw for bureaucracy. 这画面好像似曾相识。当年米雷伊竞选总统就是拿着一把电锯造势，经典形象被做成公仔，还送给意大利总理梅洛尼。他主打休克经济，大砍政府开支，削减部门，这正好与马斯克不谋而合，也是川普回国白宫第一位会晤的外国领袖，三人政治理念一拍即合。In fact, the actions that we're taking with the support of the president and the support of the agencies is what will save Medicare, what will save Social Security. 在米雷伊的电锯加持下，马斯克持续帮政府效率部护航，还说川普考虑将20%的削减开支归还给美国纳税人。The White House is rolling out its wall of receipts on the Doge website, claiming an estimated $55 billion taxpayer dollars rescued. 国防部长赫格塞斯也证实，马斯克在五角大厦拥有广泛权限，这整顿联邦机构的武器似乎也从大刀正式升级成电锯。TBS 新闻综合报道。好，但不只是在内政上的问题哦，我们看到在外交的部分呢，现在川普一上任啊，哇，这乌克兰的脸都要绿了吗？因为呢，就说川普啊，是不是想要借此来弄掉泽伦斯基？经济学人就提到说，川普呢，为了要能够早日促成俄乌双方的停战呢，所以关键是什么？他必须要先把泽伦斯基给处理掉。但是呢，这个推动停战的方式哦，被评论啦，认为是这好
好像在帮川普遂行他的意志哦，也如同是一个乌克兰的噩梦一般。甚至有乌克兰的精英哦，就提到说啊，这等于呢间接来讲哦，看起来好像是川普呢在呼应俄罗斯所设下的陷阱，在停火之后呢，还可能会来破坏乌克兰团结的选举哦，甚至直言呢，他们这个没办法签这种屈辱的停火协议啊。好，那我们看到呢，这个乌克兰的内部民调又是民众怎么看呢？就看到说，因为受到现在其实乌克兰的政局啊，政治方面啊，很多的这个行政部门啊都是瘫痪的，再加上呢内部也是解体的状况之下呢，可以看得出来，泽伦斯基哦，他其实民调来讲非常的低，只有30%，而他潜在的对手呢，也就是这个前武装部队的司令扎卢兹尼哦，他甚至是高达有65%的这个支持度哦。那川普呢，现在啊，针对泽伦斯基的这些种种行动啊，看起来似乎也颠覆了过去3年以来美国政府对于俄乌战争的立场。美国和俄罗斯代表结束了会面，两国融冰速度比预期的还要快。总统川普不只颠覆美国政府和国会两党过去3年来对乌克兰的支持，以及与俄罗斯势不两立的立场，甚至反过头来指责乌克兰是战争始作俑者，批评总统泽伦斯基是独裁者。A dictator without elections. Zelensky better move fast or he's not going to have a country left. Got to move fast. 前一天，川普就在海湖庄园的记者会上发表错误言论，指泽伦斯基只剩下4%的支持率，是没有民意基础的领导人，并敦促尽快举行大选。不过，事实是，泽伦斯基在2019年的大选中以压倒性的票数获胜。乌克兰最新民调也显示，泽伦斯基的支持度为57%，还高出川普不少。泽伦斯基也展开反击，批评川普活在假讯息当中。Якщо хтось хоче мене поміняти прямо зараз, то прямо зараз ніяк не вийде. Я б так сказав. Друга історія. Раз вже говоримо про 4%, ми бачили цю дезінформацію. Ми розуміємо, що вона йде від Росії. Ми розуміємо це, і у нас є докази, що ці цифри вони обговорюються між Америкою і Росією. Постійно підтримуємо. На жаль, живе в цьому дезінформаційному просторі. 就连俄罗斯对川普的发言都感到很惊讶，国营电视台还大肆宣传，外长拉夫罗夫更是大赞川普是唯一点出乌克兰企图加入北约是造成战争的原因。从上周举行的慕尼黑安全会议至今，美国政府的言论几乎都和俄罗斯的要求一致，像是乌克兰被占领的土地不可能收回，乌国不可能加入北约，以及要求尽快举行大选。I think that Europe has to be prepared that for the fact that the deal is basically made. We've heard most of the requests that Putin has mentioned, even from the start of his full-scale invasion, being repeated by the U.S. administration. The same thing. So basically, for Russians, the deal is already made. 俄罗斯持续轰炸基辅，乌克兰军队还在前线挣扎奋战，美俄两国却单独商议起乌克兰的未来，乌国民众难掩愤怒。Якби це моя воля, то я б того Трампа і того пуйло знищила під землі. Тому що Україна – це наша Україна, наша земля. І чому вони повинні рішати, що нам робити, і як нам жити, і які вони будуть там приймати свої там балачки. 美国派出的俄乌问题特使凯洛格周三抵达基辅，展开3天的访问行程，要听取乌克兰总统及官员的意见。We understand the need for security guarantees. 凯洛格没有参与美俄会谈，据传他向川普表示，和平协议至少要花100天的时间来仔细商议，结果就被踢出了谈判，因为川普的要求就是要快。泽伦斯基如今能使力的地方已经不多，但他仍然盼望美国和西方提供军援，保障乌国的安全。What will work? I think NATO will work really, but they won't let you in. So. Yeah, it's true. It's true. The strongest, but when they said, for example, no boots on the ground, but they have ships.
but they have air defense. They really have it. American, they have it. They have air defense. 欧洲国家领袖对川普反乌亲俄的言论感到十分不解。周三举行2次会议，商讨乌克兰问题。会中也对第16轮制裁俄罗斯方案达成共识。法国总统马克宏和英国首相施凯尔会后表示，下周将联袂访问白宫，与美方讨论乌克兰的问题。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除了乌克兰的问题哦，大家现在还记得吗？因为呢是北韩之前不是也派遣了一支部队哦，一群兵呢来帮这个俄罗斯要打仗吗？但是现在呢却有这个爆出一个新的自白哦，是说北韩呢派兵到了俄罗斯啊，结果死伤非常的惨重。他说呢，这个是隶属于北韩暴风军团的特种作战军呢。看起来特种作战军蛮厉害的啊，怎么会出现这样的状况呢？好，现在呢。就有当时的这个战俘呢，他们出来了，说很渴望南韩的自由生活，因此呢，愿意来这个投奔到南韩来进行生活。那暴风军团当中呢，他们甚至直言哦，他们这个中队啊，有65个人，本来是一起要来帮助俄罗斯打仗的，结果现在已经几乎全部阵亡了。好，那阵亡之外呢，他还透露说，北韩的保卫队啊，其实也对这些军人实施了很严密的一个监控哦。好，那北韩军人呢，他们怎么办呢？在那边的生活可能就主要会透过像是翻译器啊，来和俄罗斯的军队进行沟通。好，他也提到说呢，为什么这一次整个伤亡这么惨重呢？因为乌克兰呢，他们使用了这个魔鬼无人机来对北韩有进一步的威胁。但是呢，看起来俄乌战争呢还是遥遥无期哦。虽然说我们看起来最近啊，川普的态度是有一些转变的，但是这主要还有一个原因，当然还是跟川普自己的利益有关系。因为呢，他跟泽伦斯基啊，这个不愿意签这个稀土矿的相关协议哦，引起了川普的不满，所以近日呢，才不断的跟泽伦斯基2个人隔空互骂。那川普甚至说呢，他们上周派了官员呢，到了这个乌克兰的基辅哦，结果泽伦斯基竟然只顾着睡觉，非常没有礼貌。川普连续2周派人到基辅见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这回来的是美国乌克兰大使克洛格。本来有会后记者会，不明原因取消了。泽伦斯基暗示愿意跟川普来谈。Генерал Келох, зустріч, яка відновлює надію, нам потрібні сильні угоди з Америкою, угоди, які справді спрацюють. Я доручив працювати швидко і дуже виважено. 先前还骂川普活在假消息里的泽伦斯基态度明显软化了。美国要的稀土矿，川普会不断提醒泽伦斯基该点头了吧 Essentially, they told him no, and Zelensky was sleeping and unavailable to meet any hours on the train, which is a dangerous trip. 川普说，上周派财政部长贝森特去基辅，泽伦斯基只顾着睡觉，没有签稀土矿协议。但调出画面一看，翘着2郎腿的贝森特明明就见到了泽伦斯基，但是形势比人强，泽伦斯基一定知道争辩口舌是非没有意义，要不要接受川普交易才是真的。Look, President Trump is obviously very frustrated right now with President Zelensky. The fact that he hasn't come to the table. 挺川普的众院议长强生还打算扣下援助施压乌克兰。Look, there's no appetite for that. What do you think? No. Yeah. Got our answer there. We have to bring it to an end, and I can tell you that our European allies understand the necessity of this as well. 说到欧洲盟友，他们可没有上车。Et donc, ce que je vais faire, c'est je vais lui dire, au fond, tu peux pas être faible face au président Poutine. 下周，法国总统马克宏、英国首相施凯尔要一起访问华府，见川普，表达挺乌的立场，希望川普支持英法战后向乌克兰派遣维和部队，遏阻俄罗斯未来的扩张。记者做不到。当然最好还是没有战争哦，不过还是要以不变应万变呢，要做好万全的准备。我们看到最新呢，南韩跟美国他们在进行这个联合军演哦。南韩跟美国的这场联合空演呢，也展现了双方的军事实力哦。因为又再度的可以看到美国的这个轰炸机哦，它号称叫做死神战斗机，再度也参与了空演。那另外南韩的部分呢，也派出 F-35A 和 F-15K 的战机。这一次的
演习，当然呢，这个主要的标的啊，这个敌人非常的明确哦，就是要应对北韩所带来的核武威胁。美韩也强化了双方的同盟，就是要来遏制北韩现在种种的这个军事上的行动。好，那现在还说呢，这个 B1B 就是刚提到的死神战斗机哦，它从关岛2个小时飞到了南韩，就是要来参加这场军演。那在政治的意涵上呢，这其实也是川普政府在上台之后啊，首次的部署这个 B1B 的这个战斗机哦，来进行呢相关的军演。而另外呢，南韩空军的参谋总长他也亲自的来试乘了国产的战斗机，大赞说这性能提升非常多。有死神战斗机之称的美国 B1B 轰炸机现身朝鲜半岛上空。 훈련에는 우리 공군의 스텔스 전투기 F-35A와 F-15K 전투기, 미군 F-16 전투기 등이 참가했습니다. 为了因应北韩的核武威胁，美韩两国再度展开空中演习，这也是川普第2任期首度派出死神战斗机飞往朝鲜半岛。 B-1B 전략 폭격기는 지난달 15일에도 한반도 인근 공해 상공에 출격했는데 당시엔 한미일 3국이 공중훈련을 벌였습니다. B1B 轰炸机最高飞行速度1.25马赫，最大航程1.2万公里。虽然不搭载核武，但能携带57吨的武器，载弹量远高于 B2 和 B52轰炸机。 해병대 K9 자주포가 요란한 포송과 함께 불을 내뿜습니다. 南韩海军陆战队前一天也在白领岛和延平岛地区实施海上炮击演习，动用30多门的 K9自走炮向西南海域发射250多枚的炮弹。 합동참모본부는 전투준비 태세 유지 차원에서 정기적으로 시행하는 방어적 성격의 사격 훈련이라고 설명했습니다. 戴上飞行面罩对镜头比赞，南韩空军参谋总长李英秀也没有闲着，19号亲自登上南韩国产的新一代 KF-21逆踪战机体验试飞。 이 총장은 남해안 약 4,500m 상공에서 시속 1,000km 이상의 속도로 날았습니다. 거의 F-35에 견줄 만한 그런 모든 능력을 가지고 있다라고 제가 확신을 했습니다. 이 무기 체계를 얼마만큼 잘 우리 한국 공군에 통합을 시켜서 시너지 효과를 낼 것인가. 南韩 KF-21预计明年就能量产交机。这几天，南韩与美国的军演照常举行，也显示出南韩想展现防卫不受戒严之乱影响。不过，南韩现在是代理总统，韩美领导人间的对话接触还是受到限制。《新闻》综合报道。 好，消费民生方面呢，现在来关心呢，在川普上任之后啊，引起了全球的一个大变动。因为呢，在这个川普即将要掀起一个关税战之际，有将近90%的日本企业啊，非常的担心会影响到他们的生意，甚至呢，有高达86%的企业认为说，川普要制出的这个新的关税政策很不利于他们的商业环境。日本企业担心这个后续的影响，26%的企业呢，更担心说，现在中美的紧张关系更会加剧他们的风险。资讯公司的高层呢，就透露说，很担心这样的保护主义啊，会冲击到全球的经济。不只是资讯公司哦，包含电子公司啊，也提到说，担心汽车半导体的连锁反应。日本的车厂更预估，他们会受到这个关税的影响，大概会来到3兆日元左右。好，去年呢，美国汽车销量我们帮大家也整理了一个数字哦，大概是呢有将近1600万辆的车，其中有半数都是进口车，主要都是来自日本啊以及南韩，所以预料呢，他们也是会影响相对比较重的。 is offering a solution for customers to unlock benefits from energy stored in their EVs. 透过车辆到电网的双向充电功能，让电动车成为移动的蓄电池。日产汽车是日本电动车技术的领先品牌，被本田汽车看中。 左边是日产社长，右边是本田社长。去年底，这2大日本车厂启动合并协商，价值600亿美元的合并案，但是现在决定分手。どちらが上、どちらが下ではなく、共に未来を切り開く仲間として。 因为日産汽車拒絕當小弟，希望合併後平起平坐，還有堅持保住自家研發多年的核心技術。 軽快な走りと燃費効率を実現する革新的な新技術 e-power。
不过，《金融时报》报道，日产汽车董事会正讨论 CEO 内田诚的去留，一旦 CEO 换人，本田愿重启谈判。率直に申し上げれば、先ほども申し上げた通り、成就しない可能性もゼロではありません。两大日本车厂还来不及整合成全球第4大车厂，先面临美国总统川普将对各国汽车加征关税。On April 2nd, but it'll be in the neighborhood of 25%. Accord EHEV。本田汽车常年稳居美国的畅销车款，去年美国汽车销量1597万辆，近40%来自日本汽车。因此，美国时间2月14日，川普放出关税风声，过了一个周末，日本股市先跌一波。汽车相关企业的股价呢是出现了比较明显的波动，有不同程度的下跌。川普确切说出关税数字后，日股19日开盘，丰田、本田、日产汽车皆再跌一次，因为日本汽车工业高度仰赖对美出口。Major export stocks were among the decliners in Wednesday morning trade in Asia following the news. In Japan, auto brands Mazda and Subaru both fell around 2% in early trade. 不止日本，南韩汽车也被关税25%杀得措手不及。毕竟去年对美国汽车出口153万辆，金额347亿美元，创历史新高。因此，现代汽车将增加美国制造。乔治亚州新工厂年产能拉到50万辆。阿拉巴马州工厂35.6万辆，起亚汽车在乔治亚生产34万辆，还有韩泰轮胎年产量要扩大到1200万条。I've been contacted by some of the biggest companies in the world, and because of what we're doing economically and through tariffs and taxes and incentives, they want to come back into the United States. 전 세계를 대상으로 적대 국가를 만드는 이런 전략은 미국한테도 절대로 도움이 안 된다는 것도 대통령으로서 충분히 이해할 수 있는 부분이기 때문에 적당선에서 우회의 입장에서 협상 카드로만 쓰는 관세 정책으로 전환될 가능성 충분히 있다고 봅니다. 另外，中国的电动车像是比亚迪想加速进军美国的企图，可能被大浇冷水。一旦被加关税25%，哪来低价优势？纯粹的这种贸易保护主义的这样一个体现，目的呢，就是为了捍卫美国自身的汽车产业，当然也包括美国自身新发展起来的这个电动汽车产业。美国汽车年销量1600万辆，进口车就占了一半。产业分析，关税一下，购车成本将增加5000到5800美元，约增加19万台币。川普想重税逼工厂迁徙，恐怕美国消费者先受到冲击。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还有跟这个民生消费非常有关系的，包含了是观光旅游。现在北韩也希望可以迎来新的一批旅客。最新呢是中国大陆啊，有一团是不超过15个人的一个首发旅游团，即将要到北韩来旅游。大陆旅行社官网大大写上朝鲜罗先首发考察团，要招募中国游客前进中朝边境城市罗先市。 가격은 한 명이 호텔을 이용할 경우 4,599위안, 우리 돈으로 90만 원. 2명이면 3,599위안으로 70만 원이 조금 넘습니다. 这是北韩自疫情以来时隔近5年首次开放中国游客入境旅游。第一批游客不超过15人，将由专业人员陪同展开4天3夜游。将会在本月的24号过境。旅游团呢虽然暂时没有正式走团，但是朝鲜方面呢已经是单方面对外宣布了。是否以这次开放罗先为契机，逐步开放边境备受关注。南韩专家认为，平壤可能想避开联合国安理会制裁手段，扩大旅游事业来赚取外汇，重振当地经济。不过，疫后第一批进入北韩境内的不是这群中国人，而是去年2月到访的近100名俄罗斯滑雪客。 Он достойно показал себя, нам понравилось. Великолепные трассы, широкие. Интересно. Ну, во-первых, мы любим горные лыжи. И в этом месте хочется побывать.
平壤和莫斯科密切合作下，围绕中朝关系出现异常气流的传言甚嚣尘上。如今，北韩对中国开放国门，被视为递出橄榄枝的讯号。每周一到周四呢，可以通关前往朝鲜的罗前市，主要的通关人员呀，都是跟朝鲜有生意往来的商人，以及到朝鲜考察做贸易的一些人员。北京当局虽对中朝旅游重启只字未提，但对两国交流与合作保持肯定立场。反观北韩与南韩的关系持续紧张升温。북한이 적대적 두 국가론을 반영해서 한반도 지도를 수정한 사실이 확인됐습니다. 중국 SNS 샤오홍슈에 게시된 북한의 한반도 지도인 조선 지도는 남한 지역을 회색으로 칠하고 지역 이름도 한국으로 썼습니다. 北韩继正式修宪定义南韩为敌国后，又传出把地图也改了，两韩关系似乎再也回不去。面对北方挑衅不断，首尔当局也有动作，政局动荡下继续加强军事力量应对平壤威胁。 군은 어제 유사시 수도권을 위협하는 북한의 장거리 화력을 단시간 내 동시에 정밀 타격할 수 있는 전술지대지 유도무기를 작전 배치했다고 합동참모본부가 밝혔습니다. 韩军强调，通过部署战术飞弹系统，具备歼灭敌军能力的同时，也能达到示警意味，粉碎北韩挑衅意志。与此同时，西北海域海上炮击演习同步展开。 해병대 K9 자주포가 요란한 포송과 함께 불을 내뿜습니다. 서북도서 방위사령부 예하 해병대 6여단과 연평부대가 백령도와 연평도에서 실시한 1분기 해상사격 훈련 모습입니다. 出动30多门 K9 自走炮向西南海域发射了250多枚炮弹。韩军解释，这是为了随时维持战斗准备态势，应对北韩任何挑衅而定期实施的防御性质演练。另一头，南韩空军参谋总长李英洙19号参与国产超音速战斗机 KF-21首次试飞，还亲自坐上机一同飞行。 공군 총장이 KF-21에 탑승한 건 이번이 처음. 이 총장은 남해안 약 4,500m 상공에서 시속 1,000km 이상의 속도로 날았습니다. 李英洙试飞长达1个小时左右，坐在后座的他还对镜头竖起大拇指，大赞新战斗机性能卓越。 거의 F-35에 견줄만한 그런 모든 능력을 가지고 있다라고 제가 확신을 했습니다. 이 무기 체계를 얼마만큼 잘 우리 한국 공군에 통합을 시켜서 시너지 효과를 낼 것인가. KF-21猎鹰战机预计2026年开始加入韩国空军，又是军演，又是武器展示，韩军恫吓敌方之际，也力拼国防产业价值被世界看到。TV 新闻做不到。 所以这诈骗园区的问题必须要赶快解决。现在在缅甸的诈骗园区就有台湾人他来透露了，他说呢，在里头还有大概11个台湾人还被关在里面，希望大家可以帮助他们尽快回家。更说呢，因为现在包含这个泰国官方查得很严，因此企图要逃跑的人都被转移到其他阵地。 在诈骗园区偷偷拍下这些画面，大家打地铺睡在地板上，有人正在滑手机，也有人还躺在地上，一旁甚至有军队驻守。不过还是有人可以住在房间。 一个房间有4张床，分成上下铺，仅8个床位就挤了28人。而在走廊的都是睡不下，自己到外面睡的人。这里是缅甸诈骗园区，一名台中的赖先生还在园区里面还原现在的情况。做海外博弈客服，在家一定爱做，无做袂使。关有拍无，后壁再拍，业绩再拍。 赖先生去年7月被朋友以做博弈客服名义骗到园区，想透过网路替自己和其他人求援。近期泰国正在打击边境的诈骗集团，因此日前缅甸是释放了200多人，其中有7人是台湾人。但现在传出，其实诈骗园区里面还有更多的台湾人受困在里面。台湾人的部分，伫阮的门口就是阮的公司的部分是11个。 伫这个园区差不多有1000外个，因即马共款国家介绍讲，因只要拍钱过来，因就要放人啊。问题是因即马无可能，莫搁开钱。被害人喊话，强调现在大部分的台湾人，包含中部的直播主夫妇，因为企图想逃跑，已经有11名台湾人被转移到其他地方。因为家属也有尝试跟他们联系说，看，不然你就开个价钱啊，然后我们把人救回来，但是园区老板这边就是
说我们没有打算要放人。被害人以为是做博弈，却被骗到缅甸诈骗园区。他说还有其他理由，包含扛黄金及直播主抖内。没想到一过去却是一场骗局。现在只希望透过自己的力量发声，让所有台湾被害人都能被援救。TVBS 新闻综合报道。到底在这个诈骗园区里头会有一些什么呢？其实我们有透过这个相关的这个已经曾经被关在里面的人口中发现到，里头是真的有非常多的不人道待遇。那么呢，有很多甚至还是中国人，所以北京当局这一次也积极要来救援。手机里传出的哭喊与棍棒殴打声音，是这些被诱拐进入缅甸诈骗园区内从事诈骗工作的人生活中每天都得经历的日常。I get a lot of punishment, like I receive shock, electric shock every day. I receive punch every day. 至于被打的原因，从达不到工作要求到看你不顺眼，甚至只是对方心情不好都有可能。They just want to punish us, and they punish us. 他们的背上、手上、腿上全都是各种新旧伤痕。在诈骗组织监视下，这些从世界各地被诱骗来到缅甸的人，每天被迫从事诈骗工作超过18个小时，拿不到1毛钱薪水，更被禁止与家人或外界联系。被控制在诈骗园区内的时候，还不断遭遇人身安全恐吓。If somebody don't want to work with them, they are in Myanmar. They say in Chinese say they are one of biggest market, the place. Here they're selling the organ, human organ, kidney, eye, like this. They are warning us, if you are not working with us, we can do it with your body. 尽管有不少大陆民众跟他们一样都是被诱骗到缅甸的诈骗园区，但同时整个诱拐诈骗产业，从终点的诈骗园区内监督管理者到分散在世界各地负责把人骗来缅甸的同伙，也都是以中国人居多。Most of Africans want to live better life. Then those Chinese boss take disadvantage and they catch us. They lie us everything. The work location. They told me the work location is in Bangkok, but they take me to Myanmar. 一到缅甸，他们就被关押在妙瓦底诈骗园区内，而这个地处泰缅边境的区域，长期都是由缅甸少数民族克伦族的武装部队所把控。So the Border Guard Force has really been involved throughout this over the past 8-9 years in bringing all of these criminal groups into the area. And all of these groups are operating with the full awareness of that Border Guard Force. If you were to fully eradicate the scam centers from that particular area, that would leave really the Border Guard Force without the mainstay, without its main economic flows of resources. 缅甸边境部队的领袖近日召开记者会，高调表明反对人口贩运，并且大动作把数百名受困于诈骗园区内的民众从妙瓦底送至泰国。泰国政府则声称，在当局施压下，成功救出遭诈骗集团关押的近300人，还有约7000人等待获释。但当局对于诈骗园区内的嫌犯却只字不提。至于被外界指涉是 KK 园区主嫌的佘志江，早在2022年就已经被囚禁在曼谷的监狱中。缅北名家犯罪集团主审一案一审开庭。中国官媒更高调宣传温州法院周3对缅北诈骗集团的审判，但涉案的23位明氏家族成员2年前就已经遭缅甸军方逮捕，并且移送中国。他们与这次泰缅边界的妙瓦底 KK 园区以及克伦武装部队属于不同军阀派系。部长助理刘忠义。另一方面，中国公安部官员在这回的妙瓦底诈骗案处置期间，频繁地在泰缅两地穿梭，过程中鲜少看到泰国或缅甸人员陪同，犹如走自家造咖，也引来泰国舆论反弹。泰国防长为此亲上火线缓颊。บอกว่าการทำงานที่ท่านมาทำเนี่ยเป็นไปตามที่ตกลงกันก็คือยืนยันว่าเคารพอธิปไตยของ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นะครับแล้วก็กับกฎหมายท้องถิ่นคือกฎหมายภายในของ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อันนี้คือสิ่งที่ท่านยืนยันตามที่ได้ตกลงกันไว้ตั้งแต่ต้นแล้วก็ได้ขอโทษที่ทำให้เกิดความไม่เข้าใจกันนะครับในหมู่ประชาชน尽管对于这次获得解救的多国民众来说，能够离开妙瓦底已经是最好的情况。Have our cell phones. We need to talk to our family that we are coming home, and we have no contact with them yet. 但
但他们的回家之路还很漫长，因为需要先经过泰方的讯问，确定没有涉入犯罪，真正属于人口贩运的受害者之后，才可能送出国，否则就得面临违法审判。至于这次约有200名从妙瓦底带出来的大陆民众，则可以绕过繁复的翻译审讯与遣返转机过程，周4由中方派出专机直接返回中国。TVBS 新闻综合报道。您是不是常常觉得根本就存不到钱呢？因为低薪啊，还有高物价、高房价的地域，这是很多年轻人的心声。但是对外国人来讲呢，想的却不太一样哦。因为就有一对加拿大籍的夫妻啊，来台湾之后，他们大赞说，在台湾很容易就可以让他们存到房子。What are you drinking? What's the drink of choice? 黑糖珍珠奶茶。Oh, classic. Yep. 美籍 YouTuber Teddy 经常在 YT 频道抛出街访影片，透过访问不同国籍背景的外国人，探索他们在台湾的生活经验。Hey, hello， 请进。我的房间，我的房子在这边，谢谢你们来。旅居台湾10多年 ，Teddy 说最初来台是为了教英文，当时年仅23岁，在英语补习班教书，每月薪资6万元。随着工作经验不断累积，也打出名声，月薪最高到20万台币。很好赚，对，非常好赚。如果你是23岁的青少年，然后来这边，你可以马上赚6万块，所以这个对那个年纪来说是蛮不错。第9年的时候，我会教28个小时的课，然后每一堂课有26个学生，所以1个月我可以赚20万。这是我很感恩，我可以在这边教英文这么久，然后我喜欢这个工作。我知道很多人不喜欢教英文，但是那个时候我觉得蛮开心。对外籍人士来说，台湾是亚洲地区少数生活成本低、薪资相对高、容易存到钱的地方。觉得这里的生活费比美国低很多，因为那边的生活费很高，需要支付健保，吃的很贵，需要可能有债务。车子什么都要。辛苦的地方是你需要赚的非常多钱。比如说我弟弟还有哥哥，他们的年薪可能15万到20万美金，但是他们觉得还不够。虽然欧美的收入普遍比台湾人多，但生活上的开销也非常高。就有外媒报道，一对来自加拿大的夫妻在2000年和2009年曾2度来台居住，并担任英文老师。这段期间，他们成功还清了100万债务。回到加拿大后，不仅买了房子，还生下1名孩子。如果你一直不断的教英文，然后你很认真，可以的。欧美我们就有注意到，他可能来从事行业其实分布还蛮广的。那像最基本的就是他们通常会来当英语老师或是教育类的。那如果是来台，其实欧美很多也会来所谓的从事高专业的这种专案型的这种工作。那也有可能就是来创业的，那这种相对他可能的年薪薪资可以到100万以上。This is the main CreatorDB office. Right now we have 2 offices. For here, this is most of our engineering. 年轻美国工程师 Clayton 今年27岁，5年前来台创业，短短几年，公司已经有快60位员工。认为台湾具备地理与人才优势，是很好的创业宝地，未来能有机会通吃东西方市场。When I was looking at all the different places I've been, I lived in a lot of different cities in the U.S. I traveled a lot around Asia. And when I was looking at sort of where I wanted to set up my life going forward and where I thought there was good business opportunity, Taipei seemed like a good place for us. I had the people I wanted to start the business with here. It was kind of where else, it made sense for us to begin here in Taiwan. 具有国际视野的工程师，也是 Clayton 来台创业的一大考量。而过去很多人认为，台湾工程师拥有好技术，但薪资普遍低廉。他也强调，近年来台湾工程师的薪资水平与多数欧美国家相比，差异已经不再显著。Maybe a bigger advantage 10 years ago
But after Google has bought HTC, after other foreign companies like IBM, HP have all come in here and been hiring a lot, especially in the technical fields, as well as the development of TSMC going so strong and being able to bring in so much engineering talent, I actually think that there's not a huge difference in terms of where the salaries are in Taiwan and where they are in Europe. 台湾对欧美外籍人士来说，作为创业和工作地点，拥有独特优势，生活开支与大部分西方国家相比，相对容易负担，也让他们更愿意在台湾向下扎根。TVBS 新闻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